刘若英发微博宣布献唱王宝强新片推广曲，她称宝强曾是一根小草，所以他懂在成为大树前的不服、努力、心酸、人情。据电影官博消息，时隔19年，继《天下无贼》后，傻根姐弟又合作。王宝强转发他的微博回应：“谢谢我奶茶姐姐在最关键时无条件来帮助我，弟弟都记在心里了。虽然不怎么常见，但彼此牵挂。世界在变，我和姐的情谊从没变。不管多久，我永远都是你那个又傻又可爱的傻根弟弟。”对此，不少网友直呼好感人，神仙有意。王宝强近日在忙着新电影的宣传，在宣传电影时，王宝强并未提到自己的一对儿女，而他的孩子与现任女友冯清也没有来到电影院观看支持爸爸的新电影。王宝强的前妻马蓉晒出了一段视频，分享自己的生活近况，儿子王子豪判给了爸爸王宝强，而女儿则跟随马蓉生活，能够看